最重要是我啦，我根本就不知道怎么下一步要怎么来，然后我做对不对不知道。我后来才知道，我是根本就不会过日子的，就是如果比较照顾老人家。对照户对日子的迷惘，来自母亲与继父双双罹患失智症，对年过一甲子的岳朝林来说，人生面临未知考验。警察说，我已经叫计程车送你回去，那你在他们接。就是有些地方觉得很无奈，可是就会给自己压力。照顾长辈好像都是女生要做，那是男生，那又是这上班族要。那这种情况很特别的过程当中，其实曹林对妈妈的照顾其实是无微不至的，这就很符合那个基金会的一个宗旨，就是陪伴她照顾她。全台失智症患者超过29万人，难以治愈的疲病让照护者身心俱疲。研究显示，有50%家庭照顾者健康受到影响，30%甚至引发忧郁症。蜡烛多头烧之下，他们需要的是社会关怀拥抱。单靠一个家属是没有办法，一定要利用附近的机缘，好好比如说日间照顾中心，政府也许在财务方面怎么样帮忙减轻家属的这种经济负担。我看到一位长辈走在快车道，他呢手拿着这个印章存折跟身份证，其实这个就很不对了哈。那你看到他不对，那接下来看问爷爷你要去哪里啊哈？啊再来就是留的话呢，就是陪伴着他啊，带长辈呢到安全的地方哈。然后拨的话呢，就是打电话给110。如何让迷失患者平安回家，靠的是你我细心观察。而家属面对长辈走失也不用慌，一发现不对劲别再苦苦等24小时，赶快向警察求救。台新闻林依婷、李建宽台北报道。